那鱼终于活了，有些梗还是需要先演包去本人面前玩才有意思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为什么我是按掉了？汪苏泷唱错一句词儿能被人笑一辈子。我好难受啊！我不要你觉得，我不要我觉得，我要我觉得。老太婆，老太婆。黄明昊才是娱乐圈真正的勇士吧，当着黄晓明的面唱闹太套，对着贾乃亮唱中国说唱 Rainbow Baby， 什么 Rainbow Baby， 没听过 Rainbow Baby 吗？可火了中国新说唱，都没听过啊，真的 Nice。 我可能会因为娜姐跟我像我妈一样吧。哦，你这你妈就是子女，妈就儿那个儿子跟母亲都知道，你能不能别太好了。还有什么是内娱新晋新眼包范丞丞不敢说的？这时候的我都不提了，好汉不提当年勇。你是打玩过这个吗？回去自己看我的视频吧，下期男友。不过很快也有人舞到了他面前。原来华晨宇也知道自己的大众评价啊！想申请跟花花合唱一首歌，有没有什么想法？就是我想唱一点那种怪怪的歌，怪，就是你平常那种。指甲做得蛮好啊。鸡爪。不得不说，蔡徐坤的心态是真好啊！以前我都是穿背带裤打篮球的，现在你让我穿背带裤踢足球了，是吧？杨幂和刘涛聊天的这几句话，真是 buff 叠满了。这话没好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那我点首歌吧，《红色高跟鞋》。哎呀，哇！我们相聚在这里，发自内心的祝愿你，从今以后像我的人生一样。我的人生一样。唐宛如，你闭嘴。唐宛如，你闭嘴。唐宛如，你闭嘴。我还是头一次看着求着被骂骚的粉丝呢。只不过为啥林湘苏说的这么正义凛然呢？新人们，等一下，来一句。谢谢，我们时间你们都很骚，你们都很骚。哎，这是啥台词？我们要小区长。你好棒啊！住手。这一笑倾城是汪苏泷的歌，你说咱都翻唱人家的歌了，好歹查一下原唱是谁呀、啊？一瞅给这汪苏泷气的，差点就原地撒泼打滚了。就是你一笑倾城，一见自难忘。说什么情是死海，我却不敢当。最浪漫不过与你并肩看夕阳，我心之所向。你该是我的歌，我的歌，是你的歌，是你的歌。力大山河气盖世是你的歌。杨幂这吃惊的表情，简直就是吃到瓜的我本人了。没听过马迪唱歌，马迪的南山南，那是他唱的，那是他唱的。原唱是他吗？原唱是他。God， 这首南山南当年被张磊在中国好声音上唱火，但很多人都不知道这首歌的原唱其实是民谣歌手马迪。这支歌火人不火呀？南山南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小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